欢迎，在本视频中，我将向您展示如何在华为 Pura 80 Pro 上启用沉浸式音效。要使用此功能，您需要将一副蓝牙耳机或蓝牙音箱连接到您的设备。如果您使用的是华为的音箱或耳机，效果会更好。然后您需要打开设置，进入声音与振动菜单，在此菜单中向下滚动到 U of A、High-Tone 和音效选项，在这里将音效切换到3维音频，这样可以模拟3维声场的深度，带来沉浸式的聆听体验。然后您只需在4种可用的预设中选择一个，挑选您最喜欢的即可。基本上操作方法就是这样。非常感谢您观看本视频，如果您喜欢本视频，请考虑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欢迎在下方评论区为我们点赞，我们下期再见。